哦，我已经高到什么程度了？还能攻击手游吗？然后就一直挂下去。他现在可以放两只英雄上去了。你觉得这边有个出战，你就直接把他拉上去。然后形象可以领一下，那就攻略下去。我们角色是讲到哪里哦？先给重点比较快呀，涨点了。想到皮卡丘了吧？留言火兔啊，很近很近。哦，这些重点。然后先给你看一下我现在在用的东西，这是我现在在练的啊，其实也可以骑乘，很酷啊！啊，你们这边就一直解下去哦，有没有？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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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超猛的！哦，有家族系统了。